小白脸儿正和朋友的老婆举止亲密，他再次冲进去将人揍了一顿。朋友闻声赶来，面对杨百万的质疑，朋友解释这是他请来给老婆做按摩的大夫。杨百万终于明白是自己误会了妻子，火急火燎地开车赶去饭店。此时一个蒙面男已经进入了丽莲的房间，他站在床前端详了一会儿，下一秒却开始在屋里四处翻找，将值钱的东西都放进了自己兜里。这时包里的手机突然响起，声音惊醒了丽莲。看到屋里出现了陌生男人，丽莲惊恐万分，但很快就反应过来，追着男人跑，非要教训他一顿不可。彪悍的丽莲堪比孙二娘，她从楼上追到楼下，将男人打得叫苦不迭，还眼疾手快地摘掉了男人的头套。而这人竟然是毕见笑，其实他根本不认识什么马哥，只是想骗杨百万钱罢了。就在两人打得热火朝天时，一个胖